Hello， 大家好，我是胖七。今天是11月1号了，就是2020年已经开始倒计时了。对于我来说呢，这个11月份又是一个充满挑战的月份。就是昨天我跟网友说，那个我拍视频这件事情，就是遇到瓶颈期了，而且呢已经被很多网友发现了。他们说我最近发布的这些内容不够垂直了。确实是，我现在每天确实不知道要拍什么了，啥也想拍，啥也想跟大家说，然后呢拍着拍着就偏离了原来的路线了。这个问题呢，我感觉后期在做自媒体的这些人也会遇到这种情况的，所以呢我把这个问题先抛出来，然后先寻找一下解决办法，希望给后来的做自媒体的人一个小小的参考。对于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昨天已经有好多网友就开始给我留言帮我支招了，真的是特别特别的荣幸，特别特别的幸福。然后呢我从这些网友的留言里边呢总结出来了5个大的方向，各位手机前的兄弟姐妹们帮忙做一个选择吧。就是这5个大的方向，看看你们喜欢哪一个方向，你们喜欢看啥，然后呢我后期尽量朝着那个方向去努力，去优化优化内容，希望能给屏幕前的你们带来更多的价值，还有欢乐，还有看不见的正能量。第一个，有网友建议我拍一拍关于爱情的，哎，一切一切都怪我当初太单纯，太单纯了。第二呢，有网友建议我拍一拍关于创业卖衣服思考的，这个呢也就是开实体店的创业经验嘛，就是这个我还是有一些小小的思考的，谁让咱以前就是给实体门店做培训出身的呢。第三个呢，有网友建议我拍一下创业打假测评类的，就是测试一些，有人不是经常在网上发什么3天赚1万、5天赚10万，这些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呢，或者说是打入一些宝妈创业群去卧底，看看这些事情到底是不是真的。因为我自己个人来说就比较喜欢赚钱嘛，所以呢就是网友让我去亲自尝试测试这些网络火爆的这些赚钱项目，然后呢尝试之后无论我是赚了还是赔了，然后让我把这个经验感悟总结出来分享给大家，就是让大家少走弯路。第四个，有网友建议我让我把生活还有我的专业技能还有我脑子里的知识再融合到一起，比如我通过做这个自媒体的这个视频博主是怎样赚钱的，每天赚多少，然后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让我把这些经过经历每天做总结一样给大家分享出来。第五个是一位来自大咖的建议，他建议我重新树立一个 flag， 就是来一个333天的挑战。挑战什么呢？就是挑战白手起家赚100万的记录。大咖太看得起我了，这个目标对于我来说我感觉有点吃力。咱们如果是来这个内容的话，可以定一个小一点的目标，比如说20-30万这样的还可以，就是要求我跟大家一样，就是进入到一个新的领域，也跟大家一样呢，就是处于各种迷茫呀，没有方向呀，就是特别迷茫的状态啊，也会面临各式各样的陷阱，然后记录我从0到1的这个过程，这样的话可能给大家带来的这个价值会更大一些。好了，刚刚说的这5条内容呢，也就是5个大的方向，是我根据网友们提出来的建议总结的。屏幕前的朋友们，你们想看什么样的内容呢？希望大家在评论区下方留言，留一下你们想看的内容，帮我做一做参考，看看这5个大的方向应该选哪个方向。胖七在这里感谢大家了，谢谢。